嘿，又见面了。来追我的？我来追你来了呀！我看你在这儿呢，我连夜跑过来的，跑了1000公里。哦，真是荣幸哎！你在干啥呀？我在收拾一下，收拾车里面收拾了一下，然后在这里要收拾一下自己嘛，不是要找个伴嘛，然后是不是要把自己搞得精神一点、好看一点，然后人家就看得上我呗？我要找个同搭伴的。搭伴进藏啊？啊，对呀、啊。找到了吗？没有，我刚来2天。你是从云南那边也是过来的？我在河口啊，然后在河口走了昭通待了2天，然后在乐山待了3天，然后到这里已经待了2天。啊、待2天？对。那你主什么时候进藏？嗯，这个月月底吧，因为早去了怕冷。月底去也冷吧？应该好一点嘛，我尽量晚一点去。我看这里这么多车，是不是都等着进藏呢？有可能是啊，我问了他们几个，都是说等到月底，或者是说，这个月底或者下个月的月初，哦，稍微的可能会好一点那个温度，因为这好的地方下雪嘛。对对对对。对。是到时候能找到伴吗？那就要，这个是不是可遇不可求的是吗？你在这边划了一个，这么多人。好难呀，因为好多那些人都是已经要不就已经有搭档的，要不就是女的。我怕女的是吧，我还是搭个男的吧。搭男的？对，有的是夫妻档，还是找个男的搭个档、啊、照顾照顾我。和这男的搭档方便是吧？啊，你搭配干活不累吗？是不是进藏之后还往慢慢走呗，走慢一点，然后往那个西藏走吧，慢一点，不急，反正像我们这种人太急的话也不行哈、啊、对对对，我去年就一个人走得太那个了，太累、太累了，然后我想的是今年搭个伴可能会好一点啊、哦、就是路上遇到什么麻烦还能解决是吧？对呀、啊、因为去年我去的时候还能，我感觉今年的车子可能因为我买的也是二手的车子、啊、后面都被人家弄了一个那个雷达都坏了，我自己都撞了，没撞，就是他直接用手戳进去了。要自己安上，我不会安。你这个车跑多少公里了？嗯，现在是吧？啊，现在是5万多了，5万3、嗯、5万2。问题不是很大，没事。是我怕呀，因为毕竟这个车子在我手上也是个二手，他们也是二手的，啊、因为怕他们的情况车况不知道，反正在我手上还好。啊，5万公里没问题啊，我那车跑了12万公里我都不怕。那去西藏肯定是稍微的有一点忐忑啊，啊，它不一样啊，它跟我们内地的都不一样。去年是去过一次，但是今年把握还是有的啊，就是先还是想找个伴嘛，然后车子啊，或者有时候一起搭个伴，因为我一个人在一起，我一个人都不怎么做饭的，就是大家一起吃饭。那你不做饭，你吃啥呀、啊？你看我刚刚煮了2个鸡蛋，然后喝了一瓶奶，然后中午呢就有时候弄个水煮菜，或者不吃，或者偶尔叫一个外卖，或者晚上，因为我现在很胖了嘛，然后想减肥，我现在就是晚上要不吃个黄瓜凉拌菜什么的，就或者晚上不吃。其实你啊不算胖知道吗？因为你高知道吗？高吗？对呀、啊。就这么高啊？你身高高一点，然后你再瘦的话就不好看了。不是。再瘦那么10斤，我就已经看标准整身材了。我离标准身材还差10斤，我现在是140。你不知道有一句话吗？媳妇要娶胖胖的。问题是我胖了这么多年也没人娶啊。只是没有遇到。哎，反正这个事可遇不可求，只能慢慢找呗。就是找伙伴也好，找老公也好，只要慢慢找，是吧、嗯？那你到底是找伙伴还是找老公？先跟着伙伴去找，然后找到老公再说，是吧？嗯、只能这样子了。如果对上眼了，就那个先接触接触，是吧？那肯定啊，我不可能这一辈子单身呀、啊。虽然是离异，是吧？现在还是因为离异好多年了嘛，找一个自己相伴一生的人。离异好多年？嗯，好像是2018年还是2019年，我忘了现在。那你晚上冷吗？我有啊，我有抱着一个熊，然后抱着一个熊，你看我天。你买了熊了？人家送了一个熊，一个姐姐。那有点小。姐姐送，太大了，我床太就这么小。看我床就这么小，我只有晚上抱着它。最起码得半米。主要是这个床太小了。反正能睡觉就行了嘛。对，一个人刚好。你如果带太大的那个熊就有点那个。哦，对对对，有点占空间了，是吧？占空间睡觉别扭。本来我身高也高，然后前后刚好弄的那个舒一点，要不然太挤了。晚上睡吧，这几天还可以，睡得还可以。这里也不冷是吧？
嗯，还好，你看就是今天下雨有点这个，平常不是穿短袖是吧？啊，这两天凉快了。嗯，昨天很热，今天凉快好多了。那可以啊。就唯一的点就是这里有点虫子啊，虫子天把咬脚都咬伤了，真的是现在都不敢穿裙子。虫子多啊？对，就是小虫子一直咬了腿，你看我现在都不敢穿裙子了。我昨天还穿裙子，搞得穿个裙子一走的大街，整个这上面全是包咬的，搞得我现在啊、哦、算了。你没点那个蚊香和花露水吗？没有，我只有那个清凉油，擦了一点点，好了，现在好一点了。哦，唯一的缺点就是这里地挺好的，就是有虫子咬。晚上没事是吧？晚上没事，晚上你坐在这里都没有蚊子，就是它一冷它就没事，一热那个虫子就来咬你，一咬一大块。那今天应该没事了。对啊，到现在我坐在这里应该有一两个小时了，我也没有一个蚊子咬我，一个虫子、啊、虫子也没有，蚊子也没有。刚刚我坐在这里还冷了，加了件衣服。嗯，哎，这个天气时冷时热，是吧？哎，你就是找小伙伴有什么要求吗？找伙伴也好，找男朋友也好，至少要合得来的，对不对？啊，走个三两天你吵一下那没意思了，要互相包容的，就是在路上就是要包容，我也包容你，你也包容我的那种性格，因为啊，就是找老男朋友也是要这样子的，是不是？我也别的要求没有。那你要求太简单了。还有一个就不要太懒了，实际我也不是个勤快人，但是我有一个伙伴太懒了，等一下两个都懒的人走在一起饭都没得吃，再互相减肥呗。是吧？减肥是归减肥，至少也不可能把胃伤了，是吧？胃还是要吃的，只是说少吃。得找个会做饭的。我也会做饭，但是我打个比方，我做饭，你可以洗碗，或者你打水，对吧？总要分工一下噻。那我又做饭又打水又洗碗什么的，我就没那么勤快。那我就和你结不了伴了，因为我不做饭。因为你很懒，是不是？对。我说我懒，你比我还懒。我做饭的东西都没有。啊，我什么都有啊。我煤气罐啊，煤气罐放里面的，然后煤气罐啊什么都有。我刚刚还买了那么多菜，在网上买的，因为太远了。网上买的直接送过来。对，等一下送到这里，要不你等一下在这吃。等一下看看吧，因为我还有点别的事儿。好。我看你从河口出来到现在，心情好多了呀。那肯定啊，不可能一直沉浸在那个过去嘛。然后人肯定要把慢慢走开嘛，然后人家我本来就是心情不好，对不对？然后出来认识这么多朋友了，慢慢人家也开导，然后自己也慢慢把心扉打开了，不可能一直存在过去。对，我的目的性是什么？我的目的就是因为你在家里心情不好，你必须要出来把心扉打开一下，要不然一直存在那里真的是很难受的。要往前看。对，我是不是比上次漂亮了？对，好。感觉心情好多了。我跟你说，心情好了，我跟你说，我就感觉我现在漂亮了。啊，是不是很自恋？也不是自恋，知道吗？只要心情好了，他就怎么说呢？我说不出来。反正心情好了吧，是一切美好。啊，对不对？所以说我人嘛，一定要走出来，不要一直待在家里。待在家里的话，心情会很郁闷的。对，在家里也老乱想。对，一个我跟你说，我在家里在楼上都不下楼的。比如说我妈呢。可你吃点饭吧，除了吃个饭就不想了。你没事就在这边转转嘛，这么多人聊聊天嘛。我一走过去，人家叫我吃饭，哎呀，不好意思了。我今天买了，等一下叫他们一起吃。脸皮厚点有啥不好意思的？要是我行，吃啊，吃啥？哎呀，我脸皮没你厚。有句话说得好，脸皮厚吃个够。脸皮薄吃不着，是不是？对。哎呀，好开心哦！感觉现在在这里几天哈、啊，都交了很多朋友。我一个人坐这里，我不敢去嘛，然后人家都过来见我呀，或者跟我聊天呐、啊。我觉得现在心情好多了。这些天，一个人路上走那么久嘛，然后心情也不好，慢慢的到了这里，哇塞，这么多朋友，然后一来到这里，还有一个粉丝姐姐。直接来邀请我去他那里做客去。我就发现这一路啊，都是美女吃香，男的不吃香。行，那你休息休息吧。嗯，好。等一会儿过来蹭饭啊。可以，好。